好，现在呢在台北仁爱圆环这一带，那因为我们的教会在附近，然后当时呢，其实我在教会聚会，那认识我老婆，那我们在从交往的过程到预备婚姻，那其实都在这一带的，比如咖啡馆啊，然后或者是自助餐店啊，或者排骨店，那其实都是很在短暂的时间里面要吃得饱，然后呢，然后 CP 值又很高的餐厅，其实在这巷子里面很多。那其实这个是一个林荫大道，那我们也常常，比如吃完饭，买一个咖啡就在那边，散步啊，聊天。那直到现在，因为小孩子会上下课嘛，然后或者是在接他们，我们都会从这里面，然后慢慢的在那边散步啊。他们因为这边靠巷子里面很安全，然后他们冲，然后冲过来冲，对，然后有时候带他们的一些玩具在那边遥控汽车，你看这整条路都很直嘛，那边玩这样。复兴中小学还有一个特别的典故可以讲。我当时呢，我们在教会聚会的时候，有跟他们借他们的礼堂。那他们的礼堂呢，我们聚会其实有蛮长一段时间的。但是呢，我是在那个礼堂上面跟我老婆求婚的。跟我老婆啊结婚，明年就进入第10年。我结婚几年，就是我进入客家音乐几年。因为我讲了，因为可能一开始结婚的时间。那你开始结婚的时间呢，想讲做音乐，必须来做客家音乐。以下呢，我的太太就将结婚的礼金扣掉一些成本之后呢，剩下的钱，她就投入在我第一张《惊喜时刻》这张专辑里面。所以讲，这个地方是我们爱开始的地方，那也是我们梦想开始的地方。那现在呢，就带大家来看看这附近的一些生活的场景。爱的场景，吵架的场景，美味的场景。像特别有一个咖啡店，其实是我们朋友开的。我们常常在关系上面有一些需要沟通、要打理的时候，可能就约在那边协谈这样。所以那个地方呢，是一个充满爱的故事的地方。通常呢，就会有一些比较激烈的对话，都在车子里面。对，为什么那么久？等你那么久然后我们等了1个多小时，对不对？之类的这样。但结果后来我们已经不太吵架了，对，因为彼此都知道自己的性格，然后彼此就是退让一下这样，所以能够懂得认错、承认错误的才是赢家，好不好？那问哥，你现在是赢家？我现在是输家，有没有？我没有所谓输赢啊，因为我都说哈了，对。